Hello， 今天呢是一期 Vlog 剪辑教程的视频，我主要会分为这几个 part 来跟大家分享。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开始吧。1、拍摄器材。平时生活中的早餐美食片段，我会选择相机拍摄，更加有质感。而其他学习等场景，我都是用手机进行拍摄。大家可以将相机右上角的参数调整成 4K60，让画质更加的高清。手机和相机的长支架可以进行中远景的拍摄。八爪鱼支架质量小，非常方便携带，而且可以任意扭曲，固定在不同的位置上。相机的桌面三脚架也非常的小巧轻便，而且可以伸长进行多角度的拍摄。2、剪辑设备。不论是电脑、手机还是 iPad， 都是很好用的剪辑器材，可以根据它们的不同特点选择更加适合自己的。电脑上会有更加专业高阶的软件，手机方便携带，可以用它剪一些日常简单的小视频。iPad 屏幕大，也可以接上蓝牙鼠标和键盘，是我现在用的最多的剪辑设备。3、剪辑过程。第一步，粗剪，将所有素材按照时间线顺序导入剪映中，找出每个片段中的精华部分，将其余片段进行删减。删减的过程中，注意前后片段的连贯性。这个过程中，我会顺便调整素材的大小和比例。我会把原本1个多小时的素材剪到5分钟左右的长度。第二步，精简。这一步包括了音效特效、调色、画中画、BGM 导入、文字和片头制作。首先我会进行调色，将视频的整体色调统一至我平时喜欢的温暖治愈系风格。在这边给大家分享几个我平时会使用的暖色色调参数，但是也需要根据不同场景和不同光线进行调整，以保证更好的视觉感受。2、画中画排版。当你觉得片段步骤冗长，想要简化的时候呢，就可以用画中画的形式，在一个画面里面展现前后多个片段，将一个素材切为画中画，再将大小、位置等等进行调整。3、片头制作。一个好看的视频片头会起到吸引观众的作用，所以我会挑选整个视频中最精华的片段，复制拉到开头的部分，再点击特效，选择回忆胶片，拉满整个开头。剪映还自带有很多别的特效，也都非常好用。再来教大家一个动态手绘标题的制作。打开一个绘图软件，将背景调整为黑色，打开录屏，开始书写。书写完成之后，导入刚刚的视频，调整一下视频的速度和大小，再选择混合模式当中的绿色就 OK 啦。4、BGM 导入，选择一个符合视频调性的音乐，也能让视频的风格更加统一。可以根据左边的步骤提示自己导入，也可以选择剪映所自带的音乐。自带的音乐种类也很丰富，有 Vlog 专属歌单。5、文字添加。视频中有口播，就可以点击识别字幕，将自己说的话全部识别下来，再进行大小和样式的编辑。点击文字模板，里面有很多可以直接偷懒套用的标题样式。6、音效添加。运用里面不同种类的音效，可以给自己的视频增加一些趣味性。以上呢就是我拍摄了上百条 vlog 总结出来的一些小经验，希望对大家有帮助。最后呢，我在这边也有一些小小的碎碎念想跟大家说。我给大家分享的剪辑技巧，所有人都可以去学习借鉴，可操作性也很高。但每个人的生活是独一无二的，视频背后创作者的个性风格是独特的，展现出来的世界观、价值观或者说思想状态是不同的，审美和对生活的理解力也是迥异的。而这些内在内化的东西才是不可复制也照搬不来的，这也是 vlog 创作者能真正被粉丝深度喜爱的核心竞争力。那我自己短短的一条3分多钟的视频，可能需要我熬夜花费3个多小时甚至更久的时间去完成。所以每一条视频的背后都倾注了我源源不断的热爱和无尽的分享欲，这些都是我长期能坚持更新和未来继续进步的原因。希望大家可以在我分享的浅层可复制的基础上，慢慢向上走，提升自己的审美能力，增强分享欲，尽量去做那个真实又可爱的那个自己。就像我简介所说的那样，我会努力做我自己，分享我热爱的生活。Be yourself. Bye.